现在是早上的8点18分，被别人给阿醒了。今天不是被太阳热醒的，虽然有点小热，但还可以接受。被一个大哥阿醒了。今天是5月17号，现在是早上的8点钟。昨天是在这个漯河的这个沙什么河旁边录的音。现在太阳出来了，我得把东西收拾一下。然后今天不走了，今天在漯河待一天，休整一下。这个腿今天骑的这个腿有点疼。我现在把行李寄存为这个小树伯伯了，这样我可以轻装上阵的在漯河转一转，现在去找一个可以休息的地方。我搜了一下，附近有2个商场，一个是丹尼斯，一个是万达广场。我想着先去广场里面看一看，看看有没有那种角落，然后没什么人的角落，比较安静的，然后把视频剪一下。好，没事，我试试。这边水管开开过来，这是关。这个现在是关的状态是吧？现在是关。我想你受不劲儿。好了。好。试有水吗？谢谢。应该有水了，你试试。好。好。谢谢啊。没事。刚才我去那里洗漱。阿姨让我帮她个忙，她以为我拧不动来着，看着我弱不禁风的。我很瘦吗？喝着可乐，我那里边还有方便面，有西红柿，有香蕉，欣赏着这美景。剪个小视频，啊，小风一吹，Oh my god！ Yes， 爽！我今天中午决定自己做饭吃，我买的锅碗瓢盆都有，但是还从来没有用过。给你们看一下我带的做饭的家伙事儿。这里面是一口锅，挺重这个锅，买的时候没有挑好，我只是看它小。然后这呢是8排气瓶，这应该有2斤吧，2、3斤。对。然后呢，这里边有一个小炉，等一下就用这个烧这个。那还给你了，水倒了多少给你了？给你倒了，倒回了给你做，不用。你给我倒1点多钟。一下倒完，我这一壶给你，我再点。没事，你给我倒1点钟，阿姨。倒1点啥吃？我就下1碗面条。没事，我倒1点多钟。我再点，我收了的，我搁这会儿收了，倒完了，哎。能这些这个小伙子，还是那个拿来的。我新买的。中了，我倒这还有够。倒完了，我去再点。不是你，不碍事，你点着可麻烦你。你点吧，倒吧，倒完吧。不是没事，真是够了。我就中午做一顿。晚上这样。晚上我给外边吃。我不是。太少了，还没经过人家水下去。不是我感觉。我点。我感觉点着太累了，感觉。我再少倒点。你给我拧拧水管，我再叫你吃。
大伟嘛，没事没事，大伟阿姨。你带着你还得喝茶呢。你搁那对咱喝呢？我搁这里头。他这哎呀，我和老黑了过去点去。够了够了，真够了。哎，真教练，这回老师早上过来一，俺这是吃去就是天天搁那舔手里，吃点水都不叫吃。谢谢啊，谢谢阿姨。嗯。然后，不能闻啊这个玩意儿。这个水是那个卫生间那个阿姨给我的水，她自己吃的水，她从小区里边借的。然后卫生间那个水，它是好像叫什么弱水吗？还是啥水来着？反正不能吃，只能用来就是冲厕所，还有浇灌树木用的。我倒了一点点，这个打火机就这一点就着了。哇塞，好大的火哦！然后放上去，盖着盖儿。我这里边有挂面，这么多挂面是我的老父亲给我买的挂面，我让他帮我买的。这里边是调料，油、鸡精、白糖，还有盐。这里还有这一瓶是生抽，等一会儿倒点生抽就行了，其他的不用放。我现在没有以前好多了。是嘞，对，有锅了。有锅，锅啥都有，调料都有。现在你们吃的是头条锅了，原来吃的。对。再来点青菜就完美了。你别说，味道还挺好吃的，看起来虽然一般吧，但是这个番茄往里边一煮，这个面条吃起来稍微带点酸，就是西红柿那种酸味儿。然后辣椒面的辣味儿，还有面的香味儿。看一下，这个番茄的油都已经煮出来了，很 nice。这个番茄买的真不错。这水看起来还是挺清的啊，这么多小蝌蚪啊！我操！我操，够不着。
在用这个清水给它涮一下。如果说直接用这个水刷的话，太浪费水了。其实只用河水刷了也没事儿。那游泳的哪个不会呛几口水呀？但是可能是我刚出来，以后可能都不会讲究这么多了，有水都不错了，说不定还会拿河水做饭呢。剪视频剪得头疼。现在已经下午的6点42了，我就坐在这里剪视频，剪了7个小时，才刚刚剪好。现在又饿了，去找个地方吃点饭。来这里。好，没事，我直接就带走了。现在是晚上10点，我准备去公共厕所充电，然后我发现我这个行李架。这个撑子少了一半，直接掉了。现在这根腿是没有支撑的。明天肯定是这种状态的话，明天肯定起不了。我现在去我今天起过的地方，准备去找一圈，看能不能找到。哎，刚才我来这个公共厕所充电，在里边充电不方便，没地方放。只能在那儿看着，然后，一个大爷给我找了一个充电的地方。看，这有一个小盒子，这应该是大爷给他3轮车充电的地方。这下就方便多了，自行车可以停这儿，凳子放这儿，就算是放这里充电都没人动，没人敢拿。因为现在已经凌晨的12点11分了。我行李架上那个配件是真的确实找不到了，然后呢，正好我昨天在国道上捡了有一根铁丝，用那个铁丝先绑一下，先用着。但是我没有钳子，我就点了个外卖，然后等他送过来。现在凌晨1点了，刚把自行车修好。现在那2个充电宝放在那个公厕充电的，那大爷给我找了个充电的地方，是他给3轮车充电的。然后呢，明天准备前往上蔡县，驻马店上蔡县，走省道，不走国道了。今天是这样吧，有点累。